Is a funny thing. It changes, yet it stays the same. In sunlight, in the pouring rain, strong enough to carry the weight. As the years go and the winds blow, I know, I know.谢谢你当初的勇气，独自漂洋过海过来找我。谢谢你总是细心呵护着我们之间的感情，让我们可以有今天的婚礼。今天在各位亲友的面前以及见证之下，我要大声地说，老婆，未来不论任何风雨，我都会乘风破浪，载着你往前走，对你不离不弃，守护着你，我爱你，老公。消除时差的限制，陪我度过各种艰难的时刻。我知道即使你不在身边，但你永远在耳机的另一边。你曾经说过，我值得所有最好的。我想你就是那个最好的。你给过我最长的陪伴，也给过我最真诚的赞美，给过我最多的耐心，也给过我最隆重的承诺。而我能给的只有我的未来，愿未来的每一天都能在彼此身边，成为照亮彼此的阳光。爱遍全世界，然后新郎要动口，然后呢，其他新郎们就会排队帮我们翻翻了。然后左边是照片，右边是不是地点？好，这个啊，这台南，台南。这个抹茶真的没错，没错。这个没办法。啊，清水是这个。我好想放弃哦。可以了，真的太难了啦。哎，我，对，四个字，好，叫一个动物，狼吞虎咽。和你有关，有勇爱，有意爱啊。对对对。好，开始哦。哦，去啊。绝口，老婆烦恼时要温柔以对，分忧解劳。老婆上菜时要欢喜吃饱再来一碗。老婆疲惫时要笑脸以对，按摩捶背。Thank you.
老婆大人，刚刚十条我会遵守，绝不违背。你愿意跟着我走吗？你下次还会那么心虚吗？我没有心虚。不会的，我会认真做到的。啊？看着你一步一步长大，到现在组建自己的家庭，把他心中觉得很骄傲，但是有点不舍。但是你现在这个家永远是你的家，万一你跟家硕随时来把你妈妈的牛肉汤跟麻油鸡带回去。从小你就是一个很乖巧、很聪明、很贴心的孩子。那今天看到你要迈向人生另外一个历程，妈妈心里很开心，那当然也很舍不得。那妈妈希望你未来都能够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一直都是顺顺利利、幸幸福福，然后非常美满。谢谢爸爸妈妈把我养育到这么大，我一直觉得我生在一个很棒的家庭，爸爸妈妈都很开明，我想要做的事情也都很支持我。但是我也很不独立，因为我觉得可以一直依赖你们，但是你们也不用担心我，因为结婚之后就是我做一个家硕可以让我依赖，然后他也很照顾我，然后常常听我说话，因为我话真的很多，所以你们比较需要担心他。不过我会常常回家，因为我还是有很多事情想要跟你们分享。我爱你们。